水中。出苗后，从水中取出养护，少量育苗。先将准备好的土放进花盆，压实后将花盆放置于水盆中，点播或撒播种子，将种子压入土中，附上薄薄一层土，然后盖上透明保鲜膜或玻璃板保持湿度。5天左右，从水盆内取出花盆，等待出苗。出苗后加强光照，精心养护，期待鲜花盛开。